来哈，我巅峰一百等了，所以我们赶快开始吧。我们接下来可以继续截主线给各位看喽。那好死不死，哎，今天有没有幸运到转盘吗？怎么可能呢、啊？哈哈，我就知道，哈哈哈哈哈哈。礼拜五固定有幸运转盘，就是。我就跟你们说，礼拜五有幸运转盘了。哎，可爆满啊！我今天要抓狂啊！我哩嘞！我被我个爆满啊！这是我的本尊哦，这是我的本尊。这是安尼主线哦，够新鲜的啊！因为我已经卡等卡介久啊，然后这番话都继续接过来，我感觉就新鲜呢，有种练新职业的感觉呀、啊。什么声啊？哈哈哈！怪物的声音。先到一个哈，你哪嘞？等下啦，收听，你是被自动攻击呢？哪？什么逍遥啊？你害我鬼魂怕死。屁啦，我的背包不足。对，我现在背包不足啊！哎呀喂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这个游戏它就是那么过分啊！我跟妹妹玩啊嘞，你刚才要妹妹玩，现在再用一盒啊，六十的。22是不是？这六阶可以做什么？好，这期真的是太爽了，真的是太炫炮了！来继续转盘，靠嘞，这是放蝶衣耶，蝶衣讲过了啦。星辰之翼，赤红星辰之翼没讲过。星辰哦，我找看看哦。星辰不就是那个吗？找一下。星辰其实我也没什么印象哎，该不是新的吧？这个也没有。哇操，星辰没有在里面啊！星辰没有在里面啊！哦哟，我印象是蝶衣讲过了。好、哦，那我们今天给大家看星辰之翼。哦，啊，不然今天就是哦，可以抽到榜金66666哎，这个就是星辰之翼啊。另外是赤眼是不是有出来过啊？啊娘喂！哦，又爆了！天哪！游戏也太早回了吧，没关系啊，他越早我就越要把它分解掉。反正游戏就是那么好练了、啊，其实。